一走进展场里，就被大大的72路路牌和变电箱给吸引，仿佛真的来到建业新村里。一幅建业新村的地图标示目前进驻的已住带户、新住户的商店名称。一旁的草地聊天室则记述眷村保存活化的历程。那另外，我们也整理了就是官方的一个资料。 那仔细的去交代，从日治时期以来，一直到现在，就是历经了日治，然后眷村形成，然后眷村改建，然后还有现在的一个文化资产的以住带户的方式重新活化这样的一个空间的一个就是整个历史脉络的变化。 目前建业新村除了有艺术家进驻之外，还有民宿经营保存原建物，也以住的形式进行活化。其中一个展区就是将每栋眷户的建筑立面转印成现稿，并且募集民众的彩绘创作，增加了互动参与感。我就是提出他们对于就是建业新村的想象。那我们希望让他们在未来就是有机会画完这个画之后，会想要来回来看看他们画的那一栋实际上到底长什么样子。那其实创作媒材非常多种，有从拼贴到 水彩到粉笔，然后还有甚至连粘土，然后干燥花都有。由于是在百货公司里展出，策展人也将新住户的文创作品以百货公司分楼层展示的方式呈现，并且规划了建业中山堂呈现眷村里的生活样貌，让观展者回味。就是我们在假日的时候会播放建业新村的第一期居民他们修房子的纪录片。那平日的礼拜三跟礼拜五晚上，我们有 不同的纪录片的导演，那还有一些活动，会在晚上8点的时候，就是陆续在这里举办，然后跟一般的民众就是同乐。经过时代的更迭，眷村居民来来去去，虽然是不停的流动，但也丰富了眷村文化。新住户将眷村新旧面貌融合，创造新的品牌，进驻百货公司，让更多人认识眷村。记者潘志光、赖昌邦高雄报道。